别想了，勇敢干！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视频是维修浴霸的遥控器。这个浴霸有一个按键不灵，下面我们看一下维修过程。都检测完毕了，我们先试一下其他键。这里可以看出来，它那个用手机的前置摄像头就是可以看到红外光线的。我们看是正常的其他键啊，这里都可以按，就是这智能关机键不灵，怎么按它那个都没有反应。这里我们看一下维修后的效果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它的红外灯是亮的，这样就可以正常智能关机了。